浏阳的烟花有多震撼，老外都以为是新导弹。别看咱们烟花屡屡受限，但水平却依旧是世界一线。发光的无人机连成一片，在夜空中描绘出星河灿烂，倒置的烟花喷出绚丽光焰，纵是流星也未必有此惊艳。别说老外没见过这等场面，就是咱们也是难得一见，恨不得到现场去许个愿。要不是知道这是浏阳的天空剧院，就这样猛地一看，差点就以为是三体人的星舰，配上网友整活的机甲召唤，感觉下一秒光明使者就能被巨献。若是参考修仙小说里的经验，这等威势起码是元婴大能的手段，寻常宗门恐怕鸡蛋黄都得被摇散。我说怎么国外刚搞完烟花大战，浏阳烟花就上演了这么一场视觉盛宴，怕不是真的想要摇身一变吃上军火商的这碗饭。而这就是专门给老外拍的宣传片，不然咋会国庆的七彩祥云还没来得及怀念，他就又整得这么美轮美奂。这要是等到了春节元旦，我都不敢想象该有多眼花缭乱。